沉船了，沉船了！等一下。离谱啊！你让你爸我跟他同时逗笑，我一看他就，哎，我不行，我不行。弟弟那个时候精神状态已经不是很稳定了，他已经进入一个比较高涨的一个情绪。双方队员，我宣布李志廷队获胜。李志廷队获得120个第一大币，祝贺！我们赢了。稍息休息，我们进行第3轮的一个拔河。